今天我带着孩子们来地里薅花生了，咱等会儿回去给它煮成五香里，好不好？妈，这可节俭怪多的。是的，咱今儿先薅点回去尝尝，过2天咱把说的准备拿去卖的。那咱找好的吧，要不然半天都烧了。没事儿，你看这都是咱的，咱种的多。啊，妹妹哥给你剥个花生吧。妈，为啥压根那你说俺妹妹吓住了？估计还是上回村床上掉下来的原因。怪不得原来我听见你搁那叫她的。你看她今儿是不是都活泼的多了？是的。刚薅完花生，顺便来地里看看俺种的苞谷。这几天没见，苞谷瓣都结真大了。妈，俺把我这挺干吃。现在不行，等到收苞谷的时候捡那种细的，是比较甜的。恁仨玩够了不？咱回家吧。好，来依依认可背着你回来吃花生。妈，你看依依出来玩多开心。是的，咱以后都得经常多带着她出来玩玩。才不想回家了哩。走回家。你这买的啥呀？洗衣机呀！我今儿要给人卖西瓜，人家搞活动，这才500块钱。咦，恁便宜啊？不便宜我也不买的。你瞅咱这罗身结多好。咦，这就是真怪早的。要不明个我去卖花生吧，都不许批发西瓜了。可中，这咱自己地里种的，也能多挣点。是的。爸，我给你照顾种。不用你，我这可清楚呢，我自己都能开的。你开来吧。那你搁这收拾吧，我去给这花生摘摘煮上。好。这洗衣机看着可以呀。有点小了吧？你少放点衣裳就行了嘛。要不你去给它退了吧？这要是冬天的衣裳，顶多就能放1斤儿。真便宜的东西，要是退了都买不到了，知道吧？你凑合着用吧。你呀，真是太仔细了。不仔细咋过日子呀？我刚才去问了，这石花生卖5块钱一斤。那还怪贵的。明天早上我去地里薅花生，到时候恁俩帮恁妈妈摘啊。没问题。我就喜欢这干活这个有劲劲。不敢光干，还小着嘞。摘个螺丝怕啥呀？是不是？依依今儿个又睡觉了吧？没有。那你昨天晚上叫还是有用的啊。依依，他喊我干啥了？不知道，他说你电话打不通。哦。妈，你喊我咋了？回去过来太阳能收收去，没有热水了。中啊，我去给李家交代一下去啊。给我干点活，还得给他说了。俺还正吃着饭呢，我回去给他交代一下去。你先回去吧，我一会儿马上就到啊。恁先吃吧，我去给俺妈修修太阳能去啊。你吃了再去呗。我先去吧，他那估计又是水沟给水管堵住了啊。俺这太阳能装的也有7、8年了吧，之前都容易坏。哎呦，没想到这又不动了。妈呀，妈！我刚才看的呀，是里边阀门坏了，要换新的。那你去换呗。我等会儿还有事哩，你要么找人家来修吧，也花不了多少钱。我不快，你找人去修吧。哎呦，中，我你找人修。大家好，今天俺终于要垒锅台了，这以后做饭都方便多了。过2天我再跟着俺换起扇，这灶火屋也像个人了。是的，这回俺是垒了2锅台，一个烧汤，一个炒菜。李佳，你上午烧点茶吧，一会儿叫你老师好喝。好。对了，上次妹夫不是忘这半盒烟，你拿出来呗，好叫人家师傅吸。你给人家买盒吸，你招待人家呗。我也不吸烟，买那干啥？你赶紧拿出来吧，我去和回去。你呀，想啥不啥？哎呦，我咋啥不啥的呀？俺们这垒锅台都是用这种泥，因为这种泥比较抗烧。还是人家师傅垒的快，一会儿可成型了。这边是小锅，这边是大锅。这到时候做饭可美了。我给瓷砖泡上。好。这回还买了这种白瓷砖，粘在那锅台旁边，看着清洁点，是吧？干净还好收拾。这得泡过水的。这瓷砖还得泡水的。加上结实嘛。好。
人家师傅说的，后边2点都垒好了。那也怪快嘛。不耽误咱黑都搁这做饭。是的。这已经有点成型了，到时候你就再开始刷锅。可中。现在开始和碾子灰了，这种灰更抗烧。现在开始抹锅底了。对了，余生，这鸡肠我也没法做饭了，要不你去点点饭吧？弄1斤烩面吧。行，再多搁点卤肉。你看咱大还有师傅，人家俩都辛苦了。买点菜，然后又买点烩面，花了80块。这搁家做可使不了真血气。洗手吃饭吧，饭回来。啊，那里还有菜，给菜拿去。好。今个都多吃，买的多啊。菜多吃的。你这都垒好了吗？快！你这个瓷砖粘的也很好嘛。这等到时候我跟你说，我刷的给这边起一擦，干净点的，看着可干净可朗丽。是的，这毛烟洞也垒好了啊。但是人家是老师，不愧是专业的。对。这可以。哎呀，这个是炒菜的，这个是熬汤的。刚好俩锅的字儿，他们。然后你蘸这个这是刷锅的。吃饭吧。好。这烩面还没有咱做的好吃呢。你要不你也开烩面馆去吧？这人家师傅吃了饭都开始干，也不歇歇哈。这看着好看。这师傅干活就是快啊，这才几点都弄好了。可是弄的还可好看呢。等会儿给他打扫。可中。等会儿给他擦擦。师傅多少钱？我就说给钱给你。600块钱。600块钱。给。我也跟着你学垒锅台算了，不到1天都挣200。你看你说给师傅高兴。他们垒3那个，1天得俩的得600。1天得600。可以，不错啊。是。咱给打扫一下。可中。师傅，你喝点水，这有喝了啊，有用的啊，我喝了，中。好，可以。最后一道程序啊，密封都可以了，这比那种移动的锅台方便多了，是吧？可是。这到时候做饭刷碗都带进。是的。方便很。你啥时候给我杀猪呀？你又是炒啥呢？搁这呀？哥，我得盘起来呀。啊。那盘起来，这个不是应该做点好吃的吗？俺既不做好吃的，俺就下点烩面吃了中。成天就这烩面，那啥喝？你家盘好都应该炒肉，知道不？不炒肉也能吃饱，不炒肉。那你也是看我来了吧？不炒肉。你又来干啥呢？你就成天做好吃。你又来干啥呢？你说。你让我来干啥嘞？咱有个杀猪的。杀猪今儿个木块，明儿个再杀。你说这明儿我杀，这样后天都不中。中啊，明儿个给你弄。走吧，赶紧。我不走，你都一来都光年我就要走了。哎呀，你别说话了，干活的。你这吃的啥呀？叫来尝尝。你是还吃他的东西了呀？我尝尝吧，叫来尝尝吧。哎呦！他这一都不煎。你还吃他的东西呢？哎呦！有点怪好喝的。你赶紧走吧啊！我不走，我就等着给你炒肉，我做点吃的。俺鸡不炒肉了。这也得弄，这份也得弄一下。都给这弄了。可以。这个锅是新买的，
然后这个锅是之前的锅，一大一小。哎，那就这里啊，我也没收工。看着怪好看啊。那我去看看俺妈那猪去，明天我到时候杀了。中啊，你去吧。你领依依去接跟着他们放学吧。好。啊，妮儿，走，咱接哥去。家人们，今个的视频就到这儿吧。我去看看俺妈喂那个猪去，因为那个猪也喂了1年多了，确实是该杀吃了。对上，今儿个我跟一路去卖西瓜吧。你搁家领孩子呗，我今儿个想下乡去卖的呀。恩泽瑶他俩上桌溜去玩了，我也想领着依依出去跑跑的。那行，那咱今儿还上城里去卖。你一会儿今儿给恩泽瑶。啥呀？都这么大个子。这我今儿个批发新疆西瓜呀嘛。这你给我拿开。你切一半吧，这多了你吃不完。我咋吃不完呢？这药都20多斤，你拿个小的。看你那点劲儿，我哪还得拿个小的。我去上屋给你倒点茶，好路上喝啊。我就拿那个瓜，我看着他不情愿的。我都没有吭声。你没有不情愿嘛？你别吭气了，俺一会儿还赶紧出差去了。行，那走吧。你这女人呢，真是的。切，那咱还给这花生带着吧。要是去城里卖，还是有人要的呀。中啊，你看你妈家年是不是找事呀？我都没有说话啊。行了，别搭理他了。我刚才就给他拿了一个小瓜，你查到好，咱赶紧走吧。走啊，我给这轮胎垫着。今儿个这天正经还不是老热的。早上下雨了嘛，所以这会儿凉快。立秋了，还是的。西瓜6毛1斤啊，不甜不要钱。这姐姐，依依，姐姐不是特别年轻吗？10块钱3斤，这你放吧，这都3斤4两了，13块3，13块钱吧。再见啊。丽佳，你上去称称你有多吃？我胖的不少了。你看看嘛，来叫你妈称称多吃。咦，马上120。我现在又胖了斤，我那也称的116。我现在才155了，你马上快成猪了。滚下去吧！那你说好的都叫我吃。姨姨，哎呦，你这又不穿鞋，给鞋穿上去。去，这个瓜大呀，这个是25斤，要么15块钱整。罗筛是10块钱3斤。慢走啊，俺们老是搁这，下回还来。这回你知道我因为啥穿真破了不？就因为这，他们都不会再给我搞劲儿。你成心眼子多。那肯定了。哎呦，依依，过来。过来，你咋不看着他这啊？他又不上路，他搁这玩呢。有个买个球花不开。那他要的吗？依依，搁这玩着美不美？搁这玩着美呀，搁家玩着美呀。20块7毛，20块钱吧。这会儿都6点多了，咱回家吧。中啊，这罗筛又没有几个了。主要是2盒还搁家撇住了。走。这个西瓜卖了有10几个吧，大概有300多斤。那螺蛳也就剩一点了，应该卖的也有几十斤。是的，今天咱都不用再买菜了，煮个水煮花生，再炒个窝瓜可美。好。恩子，你咋搁这扫地了？妈，恁回来了。啊，恁妹妹俩？俺妹妹在屋睡觉呢。啊，就是的，这妮儿咋睡觉了？可惜了吧？你领依依吧，我去摘窝瓜去，等会儿回来你做饭啊。中啊。这是2月前我跟妈种的辣椒，这也熟了，我来弄一股准，顺便摘了个窝瓜，回家炒炒吃。螺蛳我调了，先煮上吧。中啊，刚好窝瓜我也摘回来了，我去给它切切。简简单单又是一餐呐，还是个农村生活成本低呀、咱这等于就买了3块钱的馍，是不是？是。鸡蛋。对，还有鸡蛋，这个鸡蛋搅的面汤，吃吧，小孩们，都多吃啊！你要不吃这窝瓜丝啊？先吃花生呗，我比较喜欢吃煮的花生。这超级好吃，你看，
买了6个馍，跟咱俩吃的都是仨了。你看这一个那个都吃多香。是的。哎呀，姐妹们，今个俺的视频又到这儿了，咱明天再见。明天见。吃吧，中午吃啊。今个我去给姨找了个幼儿园，等到后天开学都可以直接去上了。妈，俺妹妹是不是线上摇摆呀？一期1300，人家不管接送。哦，姨，你以后可要听老师的话。啊，我知道了。这会儿凉快了，咱去地里瞅恁爸给那螺丝装满车了不？妈，你别去了，你不是说你喘不过来气儿吗？去做了个心电图，人家说没有啥大事，血都中了。哦，妈，你看看我拍的中不中？中啊，你敢都拍进去都中啊！哦，瑶瑶，你还搁家吧？这2天尽量少活动，要不那腿好的慢啊。我这都气都搁这儿了。姐，你还疼不疼？不疼了，昨儿姨这脸上的伤都好了。是的。上回都怨姐姐给你脸上成这了。下回招呼着点都中了嘛。妈，刚把那几片水了。中啊，你给冰箱里那凉的拿几片。今上午吃完饭，俺大他俩都去地里干活了。我想着这会儿凉快，带着孩们去拾会儿花生。妈，我给门关住。好，咱仨骑我电车啊。地上掉的螺丝多不多呀？都坏了啊？不多呀，这都快10万了啊！这个咱大俩装了一大车，你看。哦，谢谢闺女。哎，对了，今儿你个找幼儿园找着了不？找着了呀，1期1300，咱自己接送。咦，那可好，怪便宜的还。哎呦，你过2天都上学了，高兴不？高兴。对了，那个跟咱这一片没有试的，你可试试，试了咱一会儿回家。我试都中嘛。没多少了。哎，对了，你今儿去检查那咋说的呀？那单子还搁到电车上呢，我拿来你看看吧。中啊。就做了个心电图，抽了个血，结果也都怪正常的。那你咋还上不来气儿啊？可能是这2天好螺丝累的了。哦。可是给布袋拿过来，咱赶紧给这螺丝试试，好回家。妈，你别试了，我自己试都中啊。咱人多不是快吗？你领着姨姨歇一会儿吧。你要是累出来更狠了，那都麻烦了，知道吧？你有事呀？这2天本来收秋都忙，知道？姨姨，别停着地下嘛。啥嘞？站起。哎呦。想睡觉。哎呦。想睡觉，一会儿回家睡。你也试中不中？你看顶上有螺丝，就往那布袋里试啊。对，给鞋穿上，别扎着脚了。你就给咱打把手刹车去吧。中啊。车子都刹好了。中，那咱赶紧试试好走，一会儿黑了。中啊，这地不少呀，这地。那一车，然后还有这边一3轮。大磕头水啊！那走吧，车子刹好了呀。中哥，给这螺丝试试吗？你喝点水吧。对，给你爷拿过去一瓶。儿子，好好干吧，这螺丝卖了喽，给你交生活费。这开学瑶瑶那年还可不少花钱嘛，要，是吧？都是这样的。哎，我要交生活费。你要交生活费吗？你是1期1300块钱。你可得交。你想想，我养活恁仨容易不？你搁这试试吧。恁妈叫我打电话叫我给他拉一台螺丝的。等明儿再干吧，这天都黑了，你回去歇歇嘛。不拉他还不依。不是，这天都黑了，你别去了。我给他拉回来去吧，他不拉回中。哎呦，那中啊！我一会儿给这拉回家了，我给你招呼着。中啊！啊，你就先长咱这3轮给拉到中。中啊！啊，你试吧。哎，这不是也差不多试完了吗？试完了，没事了。试干净啊，别叫人家再溜跑喽。这都是钱。知道呀。那我恁骑着电车走吧，那我去给这螺丝拉回去。好。啊。站起你有。姨爷，别躺着地下嘛，地下都有虫子。哎呀。鞋穿呀。儿子，一会儿你背着这螺丝啊，那个叫你妈歇歇。这2天你妈累得头懵。放电车上都中。那我去开拖拉机去。是吧？你走往后面看有没有掉了？中啊！这一车可不小。是的，慢点啊！
啊，儿子，你赶我推一下。让我先抽一下。对，我先推一下，都现车了。人家来给咱打把手的。这卡进不进，拉进去都上不来。可是，往后看着啊。好，这秋天真是一个丰收的季节呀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杜。我今天干活回来，我都看见院子里发生了这。就今儿个我去干了一天活，回来都发生了这。俺妈也没个家，这会儿俺媳妇也找不见了，就俩孩子搁家跟着哭哩。我去问问咋回事。哎，这屋里也不知道是发生啥。瑶瑶，这屋里咋的呀？瑶瑶，恁哥嘞？墩子，外头那东西是谁摔的？俺妈摔的。因为啥的呀？俺俩跟俺妈吵架了。他俩因为啥吵架呀？我不知道。恁妈这会儿上哪儿去了呀？我不知道。恁奶呢？上街了。叫妹妹的？俺妈领走了。你吃饭了不？我还没吃呢。你饿不饿呀？我饿。都爸爸先给你弄点吃的去走。这天天弄的啥事孩子都没人管，一个个的都走了。我刚才打电话，没有一个人接的。哎呀，我真不知道咋弄。恁俩搁这吃饭吧，我去再给恁妈打电话去，看看能不能打通。爸，俺找俺妈妈，等你给我接回来。中哥，恁俩吃饭吧。给俺媳妇打电话，打了好几个电话也没打通。我刚才给俺妈打电话了，问问她咋回事，俺妈都说问你媳妇去。就把他给电话挂了。我现在去俺丈母娘家，看看俺媳妇回娘家了不？墩子，你去不？我拉着俺孩一块回去。我今儿就不应该去干活，就今儿去干了一天活，回来都发生了这。哎，俺妈她家啥时候也不能叫我省心一些。